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3月18号。这一期咱们聊一聊赵昭养牛。什么叫赵昭养牛呢？就最近我直播的时候老有网友说这个赵昭养牛，我还以为这是什么个典故或者什么个新的梗，所以我今天专门在网上搜了一下，这个赵昭养牛原来是发生在我们现代一个农村的大学生一个励志的故事，叫大学生回村养牛，带领村民共同致富。女大学生毕业养4000头牛，带动500农户增收。他这个事迹也随着前一阵子不是两会嘛，在那个代表通道他又接受记者采访。作为当时就是当场那个会议那个采访的时候他是最年轻的全国人大代表，河南南阳雅民农牧有限公司总经理赵昭他说作为农村大学生他说农村需要年轻人，农业需要年轻人。作为农业大省河南，赵昭的故事正是河南农业转型升级、农村振兴的鲜活的注脚。赵昭大学毕业后回到家乡养牛，他经历诸多困难，最终将养殖基地发展到225亩，同期饲养肉牛4000头，并通过种养结合等技术创新手段，带动周边500多农户致富增收，帮助200多位贫困户脱贫。这个可以说也虽然不敢说叫丰功伟绩但是呢功劳是相当大大家看视频今天我在人民大会堂的代表通道上见到了一位老朋友，聚光灯下的他闪闪发光。我觉得我们这一代年轻人考上大学的目的不应该是为了离开落后的家乡，而是要回来改变家乡的落后，从大山深处走向人民大会堂，让农村成为美丽的家园，让农业成为有奔头的产业，让农民成为有吸引力的职业，是我作为一名人大代表最质朴的履职方向。现在是什么心情？现在心情非常激动，觉得能够为西农人发声，能够为返乡创业这一块我们这个青年人发声，我觉得很值。今年是赵昭第8年参加全国两会，其实呢我认识他有快10年的时间了。作为一名记者呢，我何其有幸见证了他这一路走来的艰辛和不易。时间拨回到2008年，和那时纷纷选择逃离乡村的年轻人不同，24岁的赵昭主动放弃了在郑州的白领生活，毅然选择了回家养牛。一时间，质疑、不解，甚至是嘲笑充斥在他的身边。当时我爸爸的话说，养个牛还用你考了大学再回来养吗？但是我觉得就是想为生我养我的家乡做一点点改变。创业之路本就是九死一生，而要改变祖祖辈辈的养牛习惯，趟出一条现代化的养殖之路，困难之多，远超他的想象。没有资金，他就四处借钱；缺少技术，他就遍访专家；牛生病了，他又化身牛大夫。赵昭说，他也曾无数次想到过放弃，但乡亲们、家人的理解和支持，让他最终选择了坚持下来。整整17年，从当初的50头牛到现在的4000多头，从家庭作坊到现代化的种养殖新链条，梦想终于照进现实。赵昭说，如今他感觉自己已经和这个牛字融为了一体。一个字的4个声调来形容，妞、牛、扭、妞。妞呢是指就是说我是一个姑娘家，我们叫妞妞嘛。然后我干的事儿又和牛有关，我在养牛。然后我性格又特别的拗，也是凭着这种拗的性格嘛，带动家乡扭转改变了传统落后的这种养殖方式。那一路走来，我见过阳光自信的他，也见到过心酸委屈的他。赵昭的故事呢，也是一个关于选择和坚持的故事。其实年轻人实现梦想，并不一定非要挤在写字楼大城市，在泥土芬芳的乡村里，不照样干出了名堂。他也并不是一个人，他的背后还有一群关注着农业农村农民的同路人。现在年轻人总说毕业即失业，可是在赵昭的身上，我突然就明白了，真正的星辰大海不在遥不可及的天际，只要你踏实努力，就可以找到属于自己的黄金牧场。他用自己的行动证明，乡村振兴的路上，每一个年轻人都可以大有作为。这个视频简单的介绍了赵昭养牛它的一个大概。当然这个视频它的角度就是一个励志，它不是一个叙事，就是说
讲他怎么从50头，对吧，养到4000头，怎么从一个小的作坊到225亩这个规模化的养殖。他也没有说啊，怎么带动500农户啊富起来的，还有200多贫困户脱贫，这个他也没有细说啊。这个作为一个农村出身的啊，我也是从农村出来的，我对他这个有很多这个叫疑问呢。但是我后来一想啊，他这个事情发生在河南，这个就不足为奇啊。因为我们的河南啊，虽然是农业大省，你要说经济排名在国内啊，属于中游啊，虽然它有国际大都市郑州啊，但是它不管怎么算啊，它只能算到中等人口大省。但是啊，偏偏就这么一个地方，它的典型事迹是最多的，励志故事很多，你想不明白的，你想破脑袋，对吧？你都想不通的事情，河南是最多。哎，河南说自己第2，那别的地方不好意思说自己第1啊。你看就这么一个河南，它有南阶层，请问你怎么解释？人家活得挺好，就这么一个地方，许昌居然跑出来一个胖东来，全国对吧？这些开商超的都要去那儿朝圣，都要去那儿取经，都要去学习。全国有很多人，对吧？那都是胖东来粉丝啊！你要批评胖东来，那你就完蛋了，你肯定得挨骂。这样再出来一个大学生养4000头牛，这个都不算过分的。所以河南，对吧？这种地方就出这种奇迹啊，大力出奇迹，它就是个出奇迹的省份。那你说怎么办？更何况啊，这个养牛的事情发生在南阳南召县呢。这个南阳大家也知道啊，什么10亿什么9亿片呢？什么总部在哪里啊？就是网上不有个顺口溜吗？反正对南阳这个感官不是太好。我有个同学是南阳的，他的特点是吧，就是特别诚实，跟烧一股一样，诚以实。这个主持人说啊，现在大学生毕业就失业，对吧？你看看人家农村毕业的大学生，然后回到家乡，照样可以，对吧？闯出一片天地啊！为什么你不行？你难道比别人差什么吗？你还有什么好着急的、好焦虑的呢？对吧？你大学一毕业你就回农村啊，人家养4000头牛，从50头养起啊，你可以养4000头猪啊，没毛病啊，对吧？养1万只鸡或者鸭都可以嘛。广阔的农村啊，才叫大有作为啊！海阔凭鱼跃，天高任鸟飞啊，对吧？这是广阔天地。不光是农村的毕业的大学生啊，实际上就城里面大学生也一样。你大学一毕业，你也可以去农村啊。不光是养殖啊，你的思路可以拓宽一点，种植也可以，对吧？种南瓜、种黄瓜，搞蔬菜大棚，这都是个路子啊，所以不用焦虑啊。那但是还有人啊，这是刚毕业的大学生想不明白，对吧？你可以学习这些，对吧？这回农村啊找机会的，甚至还给这个当地啊造福一方。你看看，帮200多位贫困户脱贫，你这什么概念？这是对刚毕业的啊大学生。但是你还有一些毕业了5、6年的那些老炮，对吧？现在面临着被裁员，活不下去，找不到工作，这些人怎么办呢？对吧？这些人你就得学习那个梁文峰啊 ，DeepSeek， 对吧？他是小镇做题家的天花板，你得学习啊，对吧？人家也是小县城出来的小镇做题家，不就成了首富吗？前一阵子好像是不是宣传他已经是世界首富了吗？你看人家也有前途，你为什么就不能学一学？也就是说，不同层面的、不同这个背景的，对吧？不同家庭条件的大学生，你都有一款适合你学习的榜样和模仿对照、自动看齐的榜样，是不是这么个道理？实在不行啊，咱们还有那个媒体报道的捡破烂1年200-300万的，这都是大学生啊，什么985、211大学生、研究生啊，晚上摆地摊，月入2万，还夫妻俩一起摆摊的，月入5、6万，这个报道很多啊。你看不同层面的需求，对吧？都能照顾到。你说你回去养殖你也不行，种植你也不行，那你摆地摊总会吧？摆地摊也有月入几万的，你说你摆地摊也不行，那捡破烂总行吧？捡破烂都不会吗？捡破烂也有年入啊几百万的。总之啊，就是我们媒体啊非常贴心的推出这么多榜样，就是要告诉你对吧？要坚持一下啊，大有希望，前景还是光明的。不就这意思吗？但是这个关于这个女大学生毕业啊，养4000头牛，带动500农户增收，我感觉这个宣传还是有些这个值得商榷的地方，就是有点冒过头了。首先啊，他说他帮助200多位贫困户脱贫，这个就有点这个夸大了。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咱们国家没有那么多贫困户啊，哪儿找200多位贫困户让他脱贫呢？这个你要这么宣传的话，就有点黑咱们啊这个脱贫事业。就他那个南召县有这么多贫困户吗？他自己致富还能帮200多贫困户脱贫，你知道他压力有多大吗？总之这种宣
宣传啊，就容易对吧？你宣传了这个，但是你就会暴露别的问题。然后他说带动周边500多户农户致富增收，500多户啊，对吧？在我们的印象里面啊，你河南作为一个农业大省、人口大省，他那个人都出去打工的比较多，跟安徽是一样的，也就是农村存在空心化，农村没什么人，500多户农户啊，那言下之意，他那个一个镇，至少他一个镇留守的那些农户都在为他服务，你要不然你凑不出500多户农户啊，这个什么样一个场景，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他是当地啊产业链的顶端，你这么理解吧？产业链顶端，它下面整个的都是围绕他去服务的，有给他供应饲料的，对吧？有去给他养牛场，他总得招人吧，4000头牛啊，他总不能2-3个人吧，他是招人去上班，然后有人去负责处理牛粪，对吧？这总之那一套活啊。2008年他回农村养牛，2008年50头牛，我不知道那时候牛多少钱啊？他买牛犊啊，小牛仔啊，一头牛怎么着得，我记得好像以前2-3千块钱是要的，就是小牛嘛。说到养牛，我是养过的啊，我以前节目里面我说过，有很多粉丝都听过。那个时候正好是农村呢，那个不再走集体了，就包产到户以后啊，因为刚开始是走集体的时候，这些这个那时候的主要的那个生产力就是牛嘛，那个时候没有拖拉机，没有什么机械化，都是牛。那时候以前牛是生产队的，是集体的，后来不是包产到户以后啊，就变成你几家，因为一家养一头牛不合适，没有那么多活，对吧？你一家，我们那人均是1人1亩地，你们家4个人才4亩地，你养一头牛不合算。它也不是肉牛，说你养了你可以杀的，它养了那牛是要干活的，所以说就好几家啊凑在一起买一头牛，就类似于某种形式的合资买一头牛，然后这个牛当时多少钱我不知道。总之后来我们是好像有5家人，好像是6家人吧，反正一共是30口人，大概30亩地都加到一起啊，所以一起对吧，买了一头牛。然后买这牛怎么养呢？就是每家每户轮流去放牛养，你们家养5天，他们家养4天，跟着你有多少亩地，你的份额是多少，你就养多少天。我记得我们家当时是7亩地还是8亩地，所以轮到我们家就是养7天，那7天基本上就是我去放牛。当然他这个是2008年啊，也就是说啊，你如果想回农村搞点事业，你现在问你爸妈有没有15万，他这个起步资金是50头牛，那不就15万吗？这15万一次性投入啊，你得买50头牛，完了之后后面你的小牛对吧，养到大，这1年里面你得不停的喂饲料啊，这个是流动资金对吧？你不停的往里费，但是没有回头钱啊，他怎么得养1年以上吧，养2年，你才能把这牛卖掉，再买小牛，这么滚动发展，应该是个逻辑吧？那你说他这个，比如养2年的话，50头牛，他还得往里放多少钱？这个钱是他爸妈给的吗？还是贷款的？还是他上学的时候这个兼职赚的？这个都略过了啊，都没说，对吧？也就不说他是怎么起步的，怎么从一个大学生马上就变成一个养牛的。你就说现在吧，4000头牛是肉牛啊，他已经说了他是肉牛，他还不是奶牛，肉牛那就是得卖嘛，得杀。4000头牛，一头牛大概1万多吧，对吧？我们假设按2万，他牛养到那得8000万。完了，你说这个牛一天得吃多少东西？4000头牛啊，肉牛啊，他们一天估计得吃50斤东西吧，饲料嘛，50斤不多啊，也就是一天至少得上100吨的饲料啊，这得多少钱呢？一天啊，也就是说啊，这个赵昭养了4000头牛，他只说4000头牛，没有说他负债，对吧？他是资产负债表，你只看到了资产4000头牛，你没有看到他负债，你也不知道他是不是资不抵债。就像那个徐老板暴雷以前呢，恒大没有暴雷的时候，他是宇宙第1房企，对吧？每年交付房子几百万套，正在开工的是多少万平米，对吧？养活了多少人就业，对吧？然后每年给银行贡献多少利息，交了多少税，还养活几十万人，那个成绩也非常漂亮。怎么现在都在为他擦屁股呢？啊，一下知道了他原来负债2万多亿啊！也就是说，这个女大学生养4000头牛，能不能介绍一下她的负债情况？你不能只看到光鲜亮丽的，对吧？你要看看她的钱是融资是借来的，还是说她父母给的？其实有很多网友都知道啊，去年牛肉啊，肉牛价格，牛肉跌得跟猪肉是一样。就我们家啊，以前很少吃牛肉的，去年都深深吃了1年的牛肉。为什么呢？牛肉便宜。去年养殖户那叫血赔啊，尤其是养牛的。我不知道这个赵昭啊，他是怎么扛过这个危机的？他是有什么
魔法吗？他养的牛没有跌价，这个楼市一低迷啊，房价一下跌，哪个开发商都扛不住，是不是都在倒闭啊？对吧？连万科这样的都扛不住。为什么这个牛肉价格一跌，养4000头牛的这个他没事呢？那是不是说明背后有一股神秘的力量在拖着他？有一句古话说得好啊，家财万贯，带毛的不算。也就是这个话，就是说明养殖业的风险巨大，尤其是这种啊，因为他那个饲料啊是要花钱买的。你如果说这个我有天然的草产让他啃，这个还稍微好点，也只能说稍微好点啊。因为现在就是内蒙古，就是新疆那边养殖业，他现在都不提倡去这什么天然牧场，什么夏季牧场，什么冬季牧场去那种放牧都不提倡了，都提倡圈养。圈养你得搞草来给他吃，搞饲料，那都是成本，都是钱。那你说这个在南阳的南诏4000头牛圈养在那儿，对吧？你这饲料的成本得多高，还有人力。所以我想啊，这个赵昭的他的这个负债啊，恐怕也是不小的一个数字啊。谁在拖着他呢？就像那个深圳国资委要拖这个万科一样。当然万科体量大啊，拖得比较难。4000头牛啊，虽然也不少，但是对吧？对大头来说这也不多嘛，1个亿，对吧？把它搞成一个典型也可以，对吧？河南这经济再不好，1个亿还是有的，托举。实际上什么意思呢？也就是啊，现在大学生找不到工作，你也可以到农村看一看，走一走啊，但是不要啊轻易的掏钱，对吧？不要去什么创业，你可以投入人，就是把你人投入到这个农村的广阔天地里面，但是你不要投钱。你投人嘛，无非就浪费3年，对吧？这3年你不赚钱，甚至还需要爸妈支援，无非就浪费了时间。但是如果你要投钱的话，不仅浪费时间，浪费精力，还浪费了你的宝贵资金，说不定你还负债，一辈子还不了。当然了，如果运气好，你成为一个典型，对吧？有人有神秘力量看中你，哎，那也是好事。但这种你只能想一想，好事啊落不到你头上。有一种养殖业，对吧？大家恐怕也听说过，就是那种牛啊，或者是养殖的这些都由农户去养，对吧？你家养8头，他家养10头，他的这种合作模式，年底他再去收，也某种程度上就相当于空手套白狼。什么叫空手套白狼呢？就是小牛犊是这家公司提供，但是你得掏钱，完了这个饲料是这家公司给你提供，你也得掏钱买，就由农户去养，农户负责养，生病了农户负责治，然后到了年底或者到什么时候，这家公司承诺以什么价格来收购，就把人家牛买过来。我想这种养殖模式挺普遍的啊。那倒是如果这家公司倒闭了，那所有的农户都倒霉。4000头500个农户，我想大概一个农户8头牛差不多，就是我个人推测啊，是不是这种合作模式啊？等到上面宣传要来的时候，再把它集中到一块啊，各个地方电视台来采访完了之后，这牛在各个农户啊领回去，都自己养，然后这样还有补贴啊，地方政府各种补贴，养殖大户嘛。哎，总之啊，河南人的操作啊，你看不懂，崇拜就完了，对吧？学习，对吧？河南人需要解释的是，出了这么多典型，为什么就是不富，是怎么做到的？然后我也看了一下啊，这个相关的报道下面评论都是关闭的，就不让评论。这个本身也说明了一些问题，就是不接受质疑，对吧？只接受赞赏，连赞赏他都不让你赞赏，就是他不让你评论。有网友说啊，叫家印盖楼，赵昭养牛，这都是啊新时代的词汇啊。徐家印盖楼，最后都是烂尾楼啊。赵昭养牛，希望最后牛养的都是真的。那我们的媒体拼命的宣传这个呢，反过来就说明就业是越来越难。好，这期节目啊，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